大家来到炽热灵魂拷问处。好，我们想问第一个问题，为什么今天炽热的红毯你们要穿一个奥特曼的衣服？因为我们觉得奥特曼守护地球的这个信念非常的炙热，然后他们就算他们每次胸前的红灯叮咚叮咚的响起了，他们也还是依然最后坚持到了战斗到了胜利，所以我们今天，对，我们今天也会像奥特曼一样，就是一直拼尽全力然后为团王而战的。去啊，太帅了。就是有一些片段你回头去回看的时候会觉得年轻的自己非常的有趣。我们知道刘野这两天一直参与了全程的彩排，包括我们的这个连排，但是你的腿是怎么受伤的？我们也想替这个粉丝跟观众了解一下。就是训练的时候太嗨了，然后玩大了，对，然后就不小心崴到了。所以练习的时候还是要保护好自己，不然粉丝们会担心你的。是，现在还好吗？这个恢复会很久吗？医生说两个星期，但我觉得好多了，然后就是有的时候会有点麻，真的。我们要好好的期待一下刘野今天晚上的表现，好不好？加油，刘野。对，那其实因为我平常网上冲浪啊，我也想替粉丝问一个问题，就是我自己也很好奇，火箭少女叫火箭少女101，我们叫硬糖少女303，为什么你们没有一个202呢？因为我们不配202。如果火箭少女是101，硬糖少女是303，那你们如果一定要叫202的话，前面有个前缀，你们希望是什么？闪光猛男202。闪电猛男202。闪电是 Rise 的那个标识，对不对？你们是对猛男这个词有着一个执念，对不对？因为第一届是师姐，第三届是师妹，我们卡在中间，等于相当于现在是唯一的一堆男丁，所以就想成为一个猛男。对，那如果这次我们有第二季的话，你们会推荐哪个团来参与？推荐学妹们来参加。谢谢师兄们，谢谢。如果我们节目还有第二季，请你们来，你会不会来？看一下档期。有什么样的决战宣言想要讲一下吗？哎，题目是，我们强吗？我们配吗 ？OK。我们的决战宣言是我们会努力的，然后希望大家就是享受这个舞台，我们会加油的。对，谢谢。谢谢。